Hello，新年快乐，乐乐乐！我这个应该是二度同晚上好，晚上好。我当时大家一定有，千万不能小看。开心呀！今天去看那个，我当时就是觉得音乐剧的片段，它是一个。怎么说呢？片段的一个 live， 我就冲了一会儿的水，当时烫完之后我就立刻去冲水了，然后但是呢就冲很神奇，冲了一会儿的水，然后还没怎么看过这种，而且它是在一个就是一个那种餐吧，有点像那种，就是你要冲，起码是就还蛮不一样的，对，然后冰低温状。对，就是我今天听到最喜欢的一首歌。然后我就去看电影了，然后看完一场电影，我喝了吗？我喝什么？好几个水。哦哦，你说他们点的，我没有。但是我看电影，我不喜欢喝热红酒。热红酒 not my type。对，就是导致我，我喝了西柚汁。还没喝药哎，大家一定就是要谢谢噼里啪啦的吞蛾子，谢谢，谢谢。是那种烫伤也是烫伤，就是要重视起来。今天哎，我还没有喝药，因为我吃完饭就觉得我好像还行，谢谢，就没有那么昏昏沉沉。半夏倒影送的一个夜蝶，夜蝶都是用来我戴的是一个防蓝光的。就是因为我现在在看着这个，谢谢小呆的圣诞树，谢谢，谢谢圣诞树。怎么现在还有圣诞的礼物啊？现在不应该出新年礼物了？对啊，我昨天也对吧，怎么还有圣诞礼物？没有，居然没有出新年的。那祝你圣诞快乐，运营太懒，祝你新年快乐，点名批评。因为我今天本来起来的时候，我觉得我昨天都没睡好，白天就是没睡好，因为我一直，我以前我睡得好的话就不做梦的，就是一觉睡到醒，但是我就醒来觉得自己没睡好，因为我一直觉得自己断断续续的在做梦，然后又记不起来都做了什么，就唯一记得我在爬山，不冷哎，我开着空调，我房间可暖和了，是不是田鼠里？对，很暖和，看看。因为我昨天睡前觉得很冷，我就把空调开得很大，然后我以为我自己要感冒，但是好像还，我今天吃了饭之后，就可能还是饭的力量，然后就觉得好像还好，凑合。对啊，过年可能上海是禁止放烟花的吧？外环内吧，我也不记得怎么了，反正我也不放。可能是累，对，我也觉得可能是累，累的，就是有错觉，然后又加上没睡好，就主要是我一直在，就断断续续在做梦，就感觉断断续续在醒，而且我就是早上醒了一下，然后又睡，然后中午又醒了一下，然后又睡，就觉得是低质量睡觉。真的吗？我很喜欢我这副眼镜。谢谢睡到人间煮饭时的扑棱蛾子，谢谢。就是还祝你新年快乐，还可以点热红酒喝。恭喜你，恭喜你发财，恭喜你精彩。谢谢小狗的圣诞帽。就是它煮的没有特别好喝，不是，它就是在上面，这不是膜。它就是 logo， 就是在上面。好喝是什么感觉？谢谢试试它的香辛料不能放太多，已经就是那个肉桂。谢谢小狗的是个大神。然后还有一种可能就是你煮的太久的话，它会苦。还有就是，哎，我们水果没有放很多。我们上次说要喝的那个，我们做了吗？我们说做过，做了，对吧？哎，你那能看到我？哎，好神奇哦！看到我窝在一个小角落里，是好看。
但就是一个黑框眼镜。甜甜，甜甜在我房间直播呢。我觉得我自己准挺好的。谢谢江四嘛的狼大神，因为我哎，怎么就有点卡？我觉得我自己准的。我刚才卡了一下。我最近刚发现这一个新的直播地点，就正好他来了，我房间就有两个可以直播的地方。但是呢，就我以后就可以多容纳一个人在我房间直播。但是呢，你们只能看看。是吧？卡了一下，我刚才感受到。B 站的那个主怎么了？口袋今天被。你们可以看我自己。可能大家今天都在直播。谢谢小鱼沙松。光吧，凑合吧，我现在觉得还凑合。我今天开了一个这个，看到了。我知道了，知道了。谢谢秋白送的谢谢波波的糖果。你为什么不演那个括号里面？这儿舒服的一点，这儿是一个沙发，所以我还挺喜欢这儿。虽然那是一个椅子，都很舒服。我是不是太 KY 了？对呀，我知道呀。就是大家搞业绩的时候嘛。新年快乐！我应该是。谢谢小狗的八个大神，谢谢小呆的99个大神，谢谢狗竹，谢谢 Jeff 的48个大神，谢谢蹦跶的胸针。被晒中，对，就是怎么说呢？资本家的游戏。谢谢小透明的胸针。不能写单身狗中，这样会招来更多人喜欢。哎呀，谢谢飞车的奶茶，谢谢飞车的绿茶。真的。哦，今天我们在路上看到几个外国小姐姐，她们的发色真的好漂亮，就是好金，好匀称，好自然的那种金。我也希望我是那个。我也希望我是那个。新的一年，我希望。更多的人喜欢我吧，就是排队排。他们应该是德国来的，哎，我不知道他们是哪的，看不出来。那种可以排队没有啊？我这一看就不是吧？我这一看就是染的。谢谢阿森纳的糖果。你们先领啊，对。在我直播间的这些是我新的一年心里的。谢谢阿森纳的糖果，谢谢不要克拉夫斯基的99个大闪，谢谢。对，谢谢。这些人是已经排了号的。我就是。对，你们已经拿到号了。然后我刚想说什么？然后至于其他人呢？哦，我今天看那个姐姐，我又想去剪头发，她那个发型好漂亮，就是。嗯。到这儿一个头发，谢谢蹦跶的48个大闪。但那天孙宇轩在后台跟我说，他说他好喜欢我的发色，他说他原来也想染这种发色，但是就是没染出来，然后所以就染了个蓝色。但我说你染这种蓝色也很好看啊。谢谢阿森纳的100个大闪，谢谢。开的号码牌，你的幸运数字是几号？然后我就给他分享了我的草莓，我还挺喜欢他的，但我们俩都没有微信。谢谢背包的99个大神，谢谢。1109号，你看人家多么会说话。1109号，这就说明有1000多个人喜欢我。下次加上吗？没，主要是，哎，感觉我们俩，哎，像之前好像也没什么接触。我还有个愿望，但是我对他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这个人很熟悉。我的粉丝，我什么时候还能再去啊？但我最近也，我的粉丝，我觉得我再去对我来说是一种折磨。我要再学一遍。谢谢单一结构的5个奶茶。当然也可以。甜甜，我觉得就是推一下就很尴尬，像很像就是很像一些奇怪的，就是。当然也是可以去谈恋爱的。有点怪，就是，我还突然问人家说，让帮我推一下微信，然后这个行为就很怪。但是呢，就自己问就可能比较诚恳，让人推一下就显得很。田馥莉的女粉本来就少，就是
是呢，可以给田书记留一点女粉吗？求求了。啊，不是这样吗？只有我一个人这样觉得吗？因为我觉得推微信就显得很怪，但是自己家谢谢就比较正常。放假版送的夜蝶，祝你放假快乐呀。什么，你已经放假了啊？真的吗？那就是我想多了。这么早就放假了吗？那就是我想多了。你们没有这种感觉吗？谢谢冰可乐的99个大山，谢谢。祝我赶紧放假吧，这样你们就没有田书立看了。那就是我想多了，说了那就是我想多了，行吧。但也我想多了，我放假也依然会盈利。谢谢大家接够了五个糖果。我放假也是会直播的，大家请放心。我就知道你们会说过年。谢谢 JK 的气球小熊，谢谢。是这样的，不，自己要就很，自己要就没问题，自己要就是，自己要就显得就是没有别的意思，就是我想跟你做朋友的感觉。我开玩笑，我开玩笑。谢谢 PSN 的99个大闪，谢谢。没有，我怎么你知道吧？我是这种一看加。但如果你让你通过就是共有去加，说推一下微信，不知道为什么就感觉变味了。这种事情，只有渣女会干。就是我的感觉，行吗？我想多了，对，问就是我想多了，不要让我解释，就是一个个人感觉。善良的好人，我是个好人。我不仅如此，我还会在放假的时候直播，也会在放假的时候发很多视频。对啊对啊，我觉得就有点像介绍对象之类的。谢谢丹妮姐给我的十五个大闪，还有小红书，这样吗？还有微博。当然，以上说的等着，最终解释权归田淑丽女士本人所有。等着 ，What you waiting for？ 外婆，你们外婆还会给介绍相亲对象的吗？谢谢不难的糖果，谢谢小鱼的迷路胸针，谢谢咖喱粥的五个迷路胸针，谢谢 Clara 是怎么读的吗？对，九十九个大神，谢谢。谢谢不难的平安果，谢谢咖喱粥的十二个大神，谢谢。嘟嘟嘟，没有，我上次回家的时候打算练的，结果呢，我刚把我刚想说什么？ 对啊，你们外婆会给介绍对象吗？难道现在外婆都这么？我那天回家，我刚把琴拿出来，就是打算确实很舒服，谱子都找好了，我打算练的。你说的很对，然后呢？结果我刚把琴拿出来，然后发现自己直播当然要找一个舒服一点的地方，要不然你怎么包着了？呆呢？然后我发现我自己手弯不了，就是根本动都动不了。我不会撩妹，我不会，我不会。就是我摁不了弦，然后我又把它放回去了，就很难过。家里人天天催你找对象，怎么回应？你就说我有了。超级难过的那一天。爱 Coco 的糖果。过气了吗？漠河舞厅。对，有关系，不是撩妹道具。我天哪，你们越说越奇怪，是泡妞道具，不是撩妹道具。那我换一个吧。是。那我换一个。就是。谢谢中大的皇冠，谢谢，谢谢，我到时候再看。谢谢你。谢谢中大。上海之思。听。不是，之前你们知道是什么吗？为什么有那个？是因为我们说要不要在我们那个，就是怕，因为我们那首歌很长嘛，就怕有点单调，然后说要不要变个魔术吧。我说我就那个变出一枝花什么的之类的。去吧去吧，去吃饭吧。节日哎不，新年快乐！嘲笑了。
祝你新年快乐。你们怎么知道？新的一年，我那个衣服呢？你要加油。我一穿出去呢，我一穿进。谢谢五月独尊的巧克力。对，然后就是主要就是后面是觉得，我本来想就是拿那个，就是它是一根杆子，然后它这个头上会变成一朵花，就是那个淘宝上那个泡妞道具，终于可以跟你们证明我不是，我只是在搜魔术道具，哈姐给我跳出来那个，然后我就觉得哇这个也太土了，然后我就发给了刘倩倩。我昨天录到了早上7点回去睡的觉，哦，我录到了。啊，浪才出不是。然后呢？然后呢？他就说我土。但其实我的本意是，我觉得这个很土，所以我想分享给他，所以我也觉得他土，他也觉得我土。怎么了吗？我今天看上去很憔悴，是吗？那个对，那个家具展示就是那个柜子，就是默默出来的那个东西。对。人生啊。对，我现在给他的备注就叫浪漫不死。我们其实还有合照，但是本来今天我不是发微博了嘛，然后但是因为合照还在倩倩那里，然后我今天不好意思问他要，因为我觉得他在忙那个他公演的事情，我就准备等他回上海再问他要，所以等他回上海了我问他要了再发，是吧？因为我们一直在想就是怎么让默默说他说他第二段就主歌的时候出来，然后我们就在想让他怎么出来。因为我们本来其实我们这个舞台本来设计的是穿那个圣诞的那个衣服，就是那个兔子那种兔子耳朵，然后红色的那种小裙子，那个你们知道吗？那种就圣诞女郎那个衣服，不是红配绿，就是红色的那种小裙子，对，那种很可爱的，然后带一个毛茸茸的那个，然后但是因为一个是想着跨年，然后圣诞也过去了，然后就看到他们恩队之前圣诞公演有几个人穿了，然后就觉得人家已经穿过了，而且这个节也过去了，那就还是不要穿那个了。因为我们本来想的主题是默默是在一个那种很大的那种礼物箱里，然后我们两个把它变出来，就把它从那个礼物箱里变出来，然后所以才会去搜那个魔术道具啊什么的，就想说要不要元素通一点，也比较有意思一点。对，但后来后来因为人家穿了然后又接过去了，哇，谢谢，就说那我们试控一下吧。好久不见呀，超级久不见。我也看了弹幕，我那个因为谢谢小鱼的糖果，谢谢胸针。然后就是我们好久不见，就那个因为我们上台的时候浅浅录了那个回放，然后我就看了一眼，天哪，这个弹幕你们新的一年有什么愿望？就是对我有什么愿望你们可以说出来，我也不一定会做的，但是你们可以说出来。谢谢五六的扑了蛾子，谢谢你谢谢你，给你比一个苹果。好，我一定会请你吃苹果。跳火柴哥，你们是觉得想笑是吗？为了让你们开心跳火柴哥是吗？不好辣，不好辣。对，我就看那个直播的那个弹幕。我第一个要换的 unit 就是火柴哥。我让陈宇哥教我。我的位置已经被预定了，但是我可以教你。谁呀、啊？小杨。嗯。他跟我约了，因为我也想跳那个。但是我可以教你的，因为他肯定不会场场都跳。对。我可以跟你。没有想到，你要跳 C， 火柴梗还是很热门的嘛。火柴梗是你跳 C。好啊好啊，你要跟我换，我当然愿意了。我可太喜欢你们那个 unit 了。那我亏了呀，但是我也不可能跟军姑换呀。我是跳，主要是
纸呢。那这样我不就突然多出了两次当女人的机会？太可怕了吧！这真的太可怕了，这真的非常可怕。你们就这么厌恶看到火柴梗吗？二十场快快过去，我无语，也不用这么。他们很喜欢看火柴梗啊。他们可能只是他们想看我当女人了。哦、你们想看我当男人吗？能回答我一下？新的一年里面，新的一年里面，新的一年里面，想看我当男人吗？其实我现在已经没感觉了，所以我现在没有特别在乎二十场这个事情，我只是觉得那两个 unit 应该会很适合我，所以想去跳跳看。对，我也是个想法，我就是觉得我其实最喜欢的是曼陀罗，但是曼陀罗我想找一个就是我感觉曼陀罗，我想找一个不会有男装公演、怎么说？不知道怎么说。钢之炼金术师，倒不是特意为了神龙神龙嘛，就是就看缘分嘛。新年快乐，新年快乐。对，因为我觉得曼陀罗得，就是可能因为曼陀罗，我觉得是有剧情线的。就是今天生日的成员不是很帅，所以我想今天生日的成员是谁呢？所以我想就是曼陀罗想找一个人一起，因为其他换就换了，就单个那就是甜酥蜜啊，找一个人一起。而且因为我对这首歌有想法，因为我对这首歌有就是改的想法，1月1号就不想随便换。我觉得百度百科老是瞎写我的生日，我的生日对想改变。曼陀罗是我最有灵感的一首歌。他都没有调查过我的户口本。谢谢大家祝我生日快乐，谢谢。期待，那要等啊。哇，谢谢小姨赠送的用爱发电，谢谢。灵感先记下来。谢谢。主要是我不是说我想要一个那种很，就是很。就是之前不是跟你们说的那个没有明天那种感觉，就是逃亡的爱情故事的感觉。你对我有什么生日祝福呢？对，就是世界末日逃亡的爱情故事。我觉得很曼陀罗，因为曼陀罗那首歌就是很，其实我觉得曼陀罗那首歌有一点，就他有点病态，就讲述的那个观念。哎，我现在不就是天天所以得找一个，就不是随便两个人就，你知道吗？这两个人给，其实小马和刘淼挺合适的，我觉得他俩还挺有那种，他俩是那种感觉，他俩是那种双生的感觉。特别之前你知道吗？之前刘淼短发的时候，哇，他们俩真的很，而且他们俩因为身形像，所以他们俩很适合跳那种双生花，不是那个双生花，不是那种可爱双生花，就他们俩很适合跳这种。就曼陀罗那种双生花的主题，但是如果换我的话，那我就我想那个海选，就得我先要去参加，再想想怎么搭。我先要去参加，因为我想的这个主题，感觉我和小马或者和有没有跳，好像。我有点想象不出来，不知道为什么。祝我有越来越多蛋糕吃。就感觉可以跳，我和他们俩可以跳别的。但是我想的这个主题感觉和他俩不是很合适。谢谢黄黑的大闪。不是也不是要花。对。就是感觉他俩里任何一个人不会和我有种什么世界末日。然后逃亡爱情公路片的感觉。每天都要喝奶茶。他看起来是很理智的人。哦，我的指甲掉了。小爱吗？小爱会不会有这种感觉吗？对对对，
他俩看上去就是感觉是会跟我说不行啊，我的手烫伤了你不能这样想，但是你应该这样想，你这样想是不对，你不能有这种观念，就感觉这个封批爱情故事就是会被扼杀在摇篮里，就等于说你公路还没出发就没油了。反正我是想把曼陀罗拍成一个封批爱情故事的。是我个人对曼陀罗的拙见，个人。昨天不是见到谢天一前辈，他好美呀，他好郭吗？就有气质的感觉。因为在跟他商量那个衣服的问题，在跟他就是找衣服嘛。我知道那些爱是什么鬼。有毒吗？浪才波着波着开公路逃亡是吗？为了逃离斯巴，那我们俩是排一个为了逃离斯巴的手掌心，然后去流浪。哦，我还有一个愿望是新的一年里面，就是更多的前辈吧。合约撕掉，就是、能有交流更多的机会。那挺好。还有新的一年里面想要拥有。笑死！那就不是封闭爱情故事了呀。就是这些是实际的，对。是不是发狂？实际的。还有就是好好练。那我，但我觉得这个要是真拍出一个类似的舞台，应该谢泽边奶茶有很多人有共鸣吧。就是说，那我们可以排那种，就是穿着那种西装，你知道吧？就是那种程序员或者类似的那种，穿那种很正经的衣服，然后就上班上到一半，然后突然发狂，然后就把衣服一脱，然后合约一撕，然后甩在老板头上，然后唰走人。怎么样？这个大家应该就是拍出来很有共鸣的，大家都想这样。我希望你们有进化。听起来也是很爽的样子。那最好。那我们要找一个什么样的人才能本色出演一下我们的老板呢？考安队员里没有这样的人选。谢谢丫丫的糖果。身形上有点难。你们好认真的在帮我们计划这件事情。哦，我只有在打游戏的时候，滴滴滴好像骂人是最厉害的，因为我那会觉得无比的委屈，就是因为我玩辅助啊，就是想到了我们上次那个做了很多的事情，而且辅助都是那种舍己为人型的。哦，说到这个，本来这次我们那个我和刘谦的那个开场，我们俩在排的时候。就在想那一段就是宝嘛，不是我们，因为我们俩想要的画面就是最开始的那个开头那个画面。谢谢季季的平安果，是想要就是，哎，说到这个我又要气了。我们的游戏，我撕碎，我真的想撕碎。就我跟你们讲，我们最原本的设想就是。最开头的画面要是那种游击的镜头，而且一定要是那种有点俯视的视角，然后就是不是手绑着，然后有个眼罩嘛，我们当时那个红色那个丝带，
就是那个画面，就是想一下那个画面都会很好看啊，就是从画面审美的那个角度，我好挺好的。然后你们再想啊，当这样一个画面出现，然后突然摇到一个高跟鞋，然后慢慢这样摇上来，然后呢这个人走到他旁边，薅他两下，然后慢慢蹲下摸一摸他，我的妈呀，然后再给特写给到手和下巴，就是七天不能添加别人为好友，我真快气没了，很搞笑。我觉得我很，就是你们想象一下那个画面，就那个画面美学，你们想象一下，没有联系是，因为我觉得游戏可以说但是你骂人，对呀，对呀，哎呦，气死了，气死了！下一局就遇不到这样的人了。对，昨天游击全没有。我说你要这样，你别搞特殊公演了，别搞那么多人，你就好好的，少点队嘛，对人人和人来气。就是你，干脆要不就两个两个队嘛，这样就是工作人员，我们也知道工作人员都很辛苦嘛，就是要搞那么多人。但是那如果最后做不到好的效果的话，那不如少一点，对，主要是你事后这种事情吧，我们把每一个舞台保一下，想要的东西保一下，然后我觉得你还不如当场输出啊，要不然算了，那我干嘛要排开头这个游击，我已经其实尽量，当时倩倩还说想用升降台，然后我说一定不要用，我说不要用，我说会翻车，不要用，果然我就想着我就开头一个游击，我也不要求我在中间突然用游击了，我就只想开头用游击，这么难吗？这么难吗？气死了！然后，谢谢北七的糖果，我也不想这些，我都不来气，一想到我好生气。对啊，就是人太多了，我就觉得有点没必要，你们知道吗？谢谢三星队的99个大闪，谢谢，谢谢。麻辣烫的20个大闪，对，哦不，好像是游击有什么问题，就没信号了还是干嘛？然后这样也会导致搞得我们就是有点不敢，就是比如说我们可能原来一些想好，像今天本来说要不要升个升降台，我们也不敢搞，因为我觉得一定会分车。我太难过了。然后今天。我们出去的时候，然后黄如就说他们的升降台没有准时的，就是不是他们原定的那个升的时间，所以就觉得就是这样搞的。其实我们也知道工作人员也不是那个，他们也那个很赶各种，对不对？那你可以就是说，一个是要么就是我们整体的所有的排练时间再多一点，因为毕竟我们这么多人，要么就是你就干脆两个队两个队来嘛，那样就是。就是一个是大家的工作效率也能保证，然后出来的东西也能保证，我们也不会说，我说啊，我一想到我可能会翻车，那我不如从一开始我就不用。我就觉得，很烦这样搞的，因为我不想这个就不生气，我一想就会就生气，因为我就觉得，就是好不容易，就是一个舞台，特殊的舞台。然后我想要的那个画面，那么好看的画面，你们想那个画面拍出来该多好看。他在德荣的，哦，我给你们推荐保暖内衣，要买德荣的，就是这种又薄又热的。因为我想说，如果我在中间，我本来想说我在中间穿插游击，他就很有可能会忘记说哪个 timing 给嘛。但是我放在开头，我就那么一点要求，我就要一个开头，几十块钱，就你只要开头给我切一下游击，然后等我开始唱词儿，你就切掉。你不穿保暖内衣，这事很难吗？你知道吗？我这次回家就是因为没有穿保暖内衣，被教育了。对，所以我然后我就觉得没有必要搞成这样。怎么能不穿保暖内衣呢？还不如就是你要两个队，两个队分散一些。就大家都可以轻松一些，我们也能好好准备，多准备一点，然后工作人员他们也不会说太多东西，真的很辛苦，他们也真的很辛苦。而且你想，我们后台都是，就是我们后台有时候这些搬道具、寄道具的都是姐姐，没有
已经没有一个说力气大一点的，都是女孩子在搞，她们也很累。那么多成员，如果每一个都要用道具，但是如果这样的话，那就说有些道具就不能用到了，那其实也会影响舞台的效果。所以就是希望，没有我在学，就感觉这样其实不是一个好的循环，你们知道吗？那为了让那个减少道具，就有些道很多道具都不能用，那这样也不好。万一我就是想要某一个效果，就是得用这个道具。哦，我这个就是抖音里面买的呀。我不知道为什么抖音是在监听我，那个大数据好可怕，所以就觉得还不如。哎，说到我这么来气，就我刷抖音，就还不如。如果真的想认真的是想保质量的话，我还买了。而且呢，不会长高，知道我，但我觉得也不是想要，是一个很，就只是想要把大家凑在一起搞一个这样。就是、我的羽绒服经常会被我弄得很脏，就是袖子这里，就是我每次都很不注意。哎、有什么办法？我也不是老板。然后抖音还给我推荐那种，就可以刷的那种，刷羽绒服的那种去污，类似于去污笔那种。我们就只能尽量就是。谢谢 U 送的夜蝶，谢谢。那给我推荐了，然后我也买了。我也想，但就还生气，我一想到那个邮局，我一想到小卢都在那拍了，而且你们知道吗？我的开场前就是跟小卢，就是，就我跟他对的时候，我就说我想要保这个画面和这个画面，这样这个部分，你可以就是。我一想到了万一小卢没记住啊或者怎样，我说我保这个画面，一个是开头摇上来这个画面，另外一个就是对我买的就是那个特写这个，我说你只要给我保住这两个，其他就拍就行了，就相信你，你就拍就行。没想到小卢完成的这么好，小卢还给我们放大推进的。对，我想要保的一个就是那个先是开头照他，然后摇到我这样一个画面，因为这是一个两个人的出场嘛，你知道，而且是你这个镜头就是能形容你们两个人关系的。你想，一个是俯视的拍，啊，不是，越给你们解释，我就内心的想法我越生气。你想，一个是俯视的拍，另一个是这样仰视，这样一来，这两个人地位关系一下子就明确了，你们知道吗？这就是画面语言啊，朋友们！我越来越气死我了。生日快乐，谢谢。就是，就是一秒，怎么说呢？属于从开头一个镜头就可以给观众解释你这两个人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就是通过这个镜头语言。然后还有那个特写，这个特写。得看跟什么对比，跟拼多多这个特写怎么能没有对比的话，就哎，拼多多其实也没有很便宜，主要是因为我觉得拼多多质量，我没有什么想法，我那套衣服挺好看的而且我挺适合，质量一般吧，我那个衣服的没有拍照，因为来不及。对，脖子上月亮，我觉得是看运气，没有拍照。就是有时候哦，刘倩倩还在后台商量来着，我俩在商量头发要怎么搞，因为我俩都不想扎马尾，然后我俩就说，然后我俩发型很像，然后有时候你就会踩雷，我俩就都放到了一边，当时。而且我们俩衣服也是一样的，就是便宜没有好过的东西。下次还有机会穿吗？我也不知道，但我这套是自己买的。反正我很少在商场买。再说吧，就是很少在商场买。期待我们来一次美少女战士吗？就是都是在网购。我是没问题的，因为我穿这套衣服不违和。你要去问一些不愿意穿这套衣服的成员，我是真的没有问题的，因为我穿这套衣服很正常，就是一个正常女的。逛逛逛逛，然后吃东西。我是没有什么问题的，我没有什么障碍，朋友们。吃东西，对。我没有任何障碍。对，
对，我就是一个，就是一个可能看起来就是一个热爱 cosplay 的女的，我是没有什么障碍的。你要去问他们穿这套衣服有障碍的朋友。那我的姻缘，因为我穿着还挺好看的，所以我没有什么问题。我只是不太喜欢这种衣服，不是特别喜欢，但是我穿上去挺好看的，所以没什么。是吧？所以，我就是很平静的穿着它。出羽绒服版印。只是说我自己平时不太喜欢这个风格。哦，我知道了。我对 cosplay 没有什么想法。以后我冬天的姻缘服是军大衣。啊、哦，不用服，不用服，没关系，没关系。我不想扎双马尾。你们都不。因为主要我们昨天为啥没有拍照，我和倩倩，我和倩倩这套衣服都没拍照，因为我们节目挺前面的，有点来不及。然后我俩本来说本来说跳完 unit 下来换吧，然后跳完 unit 之后我俩都我们学校不想换了。我以前上学我们艺术学校嘛，是吧？我也知道挺合适的，校服就是军大衣，是真的，因为里面穿短袖，然后外面只裹一件军大衣，然后我找的人不错吧？练了什么功？内功？不是，就是基本。因为你们知道，我当时最开始我就在想，因为我和刘倩倩是我们俩先定了嘛，然后就想说，但是因为我们没法双人去嘛，然后我们就说那再找一个人。然后原本我是想跳那种，原本我是想跳寒夜的，然后我就去问了甜甜。但甜甜当时他自己节目也定了。什么？你要找我跳寒夜？嗯，因为原来我和刘倩倩是想跳那种慢悠悠的性感的歌，然后我们就觉得和你跳三个人很合适。但当时他节目定了。没事，下次。下次吗？对，下次。下次。然后后来我就和倩倩就又在想，我们俩真的那天我们俩遍地找女人，就我们就。在盘哪个队还有什么女人，然后还得是看起来和我们俩就是风格是相似的女人。难道不是应该给我发喜糖吗？哎，我才是那个桥梁。哎，你们不认识我怎么会认识？真的遍地找女人，你们就说说吧。你们没有喜欢上，而且就是女人怎么会喜欢上就是另外一个女人？还得是和你们两个人，因为我们俩是已经定了的，就是你不能说随便找一个。没有喜欢上田淑丽，怎么会喜欢上另外一个女人吗？就是没有喜欢。是怎么想的？默默的。喜欢上。好像是那天去，哎，是你是不是去迪士尼的时候定的？这个意思。好像是那天定的，然后就看到了默默，然后，对。然后又因为但后面因为想到其实本来也还是想跳寒夜的，但后面因为想到寒夜默默应该跳的太八百遍了，他应该跳的烦死了，然后就没有跳寒夜，就后来又商量了一下，觉得合理时空还不错，是很尬的，很尴尬的，虽然很尴尬，表演节目活跃气氛很尴尬，但是呢，我真的被要求去当过。就是呢，我妹妹快要结婚了。没错，你们没有听错，就是呢，我妹妹快要结婚。其实本来真的想，我还因为我自己还挺喜欢寒夜的，而且我挺想跳寒夜。他就强烈要求我去表演节目。我觉得寒夜歌很好听。他把我骗了。而且寒夜的发挥空间很大。对，
就是呢，他骗我。但还好，他本来这次，然后倒也正好，这次有含义了。突然呢，要不然本来还有可能会撞上。突然呢，哎，所以说很巧，我跟你讲，这次真的很巧。我想在为什么说很巧？一个是正好我遍地找不着女人的时候，我看见了你，这是很巧。然后我们定曲子，定完木木之后定曲子也定得很快。然后呢，当时我和刘芊芊又想搞那个主题，然后我们就有点担心前辈会不会觉得太过了，然后就然后我们就把那个衣服发给了他看，因为我们原来给他挑的衣服是一个，就是一个紧身的，就是一个抹胸式的一个皮衣。不是圣诞那套，然后底下是一个皮裙子，因为我们俩穿的是裤子嘛，然后想让他穿裙子嘛，然后我们把衣就担心他啊，担心他就是会不接受，然后结果没想到我一发给他，他就同意，他说搞，然后就很顺畅，你知道吗？整个都很顺畅，就从定曲到定主题、定衣服，叭叭叭都很顺畅。对，后面是因为那套衣服到了，发现实在太过分了。我们原来给他买的那套，哥喜欢你啊，就是哥也喜欢你啊，真的很过分。我都知道，他那个裙子就，我没想到节省布料是节省，那你知道我是这么节约的衣服吗？就是太过分了，没法穿的程度，所以后来默默自己搭了一套。因为我喜欢被你有多过分，在他那。反正那天到了，我就说，我那天因为是买的嘛，然后就是都在我这儿嘛，然后我那天到了，我自己就拆了一下，然后我和倩倩的这一套底下也是我们自己搭的，因为它原来那个底下也很吓人。别好奇，就是它就不是一个，它又不是为了让人穿而存在的东西，你知道吗？我也不懂，然后我和倩倩就自己，我说我们自己搭裤子吧，我说我拿来你看一眼，然后我们就在练习室拆了默默那套，我看傻眼了那条裙子吧，我没什么要对我说，想对我做什么？就他真的不是为了让人穿出去而后天不对。存在的衣服，后天对，然后所以后来默默他自己搭了一套，因为那套实在没法穿。哎，还好，他自己搭的那套也很漂亮。行，确实。行，我下次一定要做好。我也不能给你们看，太过分。然后我和刘倩倩就自己。我是搭了条短短的裤子，然后刘倩倩搭了条长裤，就是我们俩就穿的偏刮一点点，虽然也不是说刮这个风格，就是和默默会有区别嘛。我得让默默穿小裙子，吐音了，是什么？今天吃了什么？是什么值得？今天吃了骄傲的事吗？饭。感觉也不是很开心，只因为我够土。但是，就算这样，整体还是很顺畅。这是我排的最顺的一次特殊公演，就是从定人到定曲，到排练，到就是整个排舞的过程，包括我们因为有一些动作想要换掉。然后也换得很顺畅，对，所以我就是说的，就是真对了。我感觉，就是你顺的时候，怎么都顺，干嘛都顺。哦，对，一起发财，你知道吗？一起发财，发财，谢谢用安发电，谢谢。不排练，明天排。发财。对，就是很顺畅。一整个很顺畅，怎么办？我的合作伙伴，所以就很爽。我的合作伙伴，我们
们还不太熟。明天有安可去。你和谁合作？我跟郝静怡。哦，还有谁啊？还有。哦哦，你跟我说过。还有谢天一前辈。谢谢。所以你是郝静怡的花。对，我是他的瓜吧。啊，你还，你怎么可能是他的瓜？我在想了。对，就是对的人，就什么都很对，然后你曲子盯对了之后就凡事就。Good good。所以这回跨年公演排的很。谢谢土豆番茄送的一个大大的零食，谢谢。谢谢，祝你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新年快乐。你知道我最近想喝什么？让他有机能给。想呵护你啊。唯一的遗憾。因为我真的会想到这些，你们知道，其实我是很容易执着这种东西的人，你知道吗？就是，因为我自己会脑补那个，因为我自己会脑补那个画面，就是不行，我就要说，因为我自己是一个。很执着，就这些点的人，我自己会脑补那个画面，就是我会设想好那个画面已经拍出来的感觉是什么样，我就会觉得天哪，好美，绝美，我内心就已经觉得绝美了，拍出来一定是太有感觉了。然后他没有给我做到的时候，你们在看我，尤其是在看我，那你想撕碎他，我就会执着这些，你知道吗？为什么？我真的已经快对我们的这个控台没有想法了，因为我已经被气的每一次都被气到，之前 Homie Tag 我被气到，这是最开始被气的，然后后来我和倩倩那个 Don't Touch 也被气，然后再这回我这哇气死谁了。对，因为你们看我会越看越想看，我就想是我看起来很刺激吗？不是，想说我们的东西没有很刺激，说真的不是没有比我们刺激的，说真的 Homie Tag 的动作不刺激啊，不刺激啊。 Don't Touch 也怎么了怎么了，我就下了个腰怎么还不给我拍，反正就觉得每次就是我脑子里设想好的那个绝美画面他永远拍不出来。在上网课啊，真的永远拍不出来。我要是导演我真的会就会发火。陈宇子他们说在我直播间看的你很像在上网很像在上网课的老师，笑死他们是一直能看到我吗？那我要这样挡一下。那大家上网课吧，我们今天这节课来讲一下画面语言。老师，我不想上课了。你可以，那你可以休息，你有特权，你可以休息。休息，休啊！那我是田老师，那我也得拍的东西。哎，你的眼睛借我，你直接拿。这个眼睛像老师吗？瞬间老了，不是像老师，是瞬间老了。谢谢球球的苹果。老师开什么课？老师这个课想讲一下画面语言。如何土味情话说的不土？没回家。第一个要点是，首先呢，你要找到。想说一下有一些，有一些画面，一些绝美画面，希望摄像
就是挑最有的学，然后呢，但是你要用最正经的表情去说，为什么呢？因为会被气到。这样能想到这些，我平时都不想这些，就是、所以我不生气，因为我感觉吧，想这些，洗洁精的功效，就除了气到自己没有什么好处。你要用最清纯的表情去说这句话，但是这样呢，让别人觉得你。但是越想越气，但是越想越气。但是真的越想越气。第二个要点呢，就是去有小课堂。就是，而且我又是特别容易执着这些的人，你知道吗？就很容易执着于说，哎，这个有没有拍到我想要的画面？你在说的时候，眼神一定不要。我其实是非常非常容易执着这些的人。一定不要有理，就是你一定要盯着他的眼睛说。气死！这样的，这样呢，气坏自己，别人感受到你的真诚。也就是说，你真心的是在跟他说这种话，谢谢平行男跑的糖果，而不是虚假的。对，学到了吗？学到了，请扣个一。我好像老师。你该说什么？算了，不聊这个了。气死自己没人提，不了不了不了。下一节课要上什么呢？下个 MC 吧。我真的很会，不是人生为数不多生气时刻，就是这些时刻。那握手会就不必给老师交作业了。还有这么热情想要交作业的同学。最近有看什么新电影吗？没有，最近看了那个剧，我最近没空看，就看了那个《华灯初上》那个剧，不好看。有一丢丢薄，因为老师怕老师自己会脸红、心跳。对，因为老师本人现象是比较弱型的。我不是作业，我没有兴趣。要你们的作业干嘛？老师只能上网课，对对对，能当饭吃吗？老师只能线上教学，但是线下不可以。音乐剧线下不可以。好看。不喜欢，我不喜欢。如果正常说话语气。嗯，对。今天那个还挺好看的，最后出来那个姐姐特别，特别稳，特别扎实。下次对，下次请学生们不要跟着老师去上厕所。什么东西啊？你们可以自己去上厕所。我听到了什么？吓死我了！什么？吓死我！不是你们还不够，就是你们要边拍还要边说，还要边问那个路人，边找路人问说，哎，那个人是谁啊？就是大家都在拍的那个人是谁啊？就那个美女，就那个穿粉色衣服的那个人，蓝色头发。哦哦哦哦，那是我理解错了，不好意思。但火吗？为什么这么多人拍他？哎呀，火不火呀？理解错了，理解这么火的吗？叫什么名字啦？还没缓过来。看一下。不是，就是那些阿姨会这么问。然后他问完还要说：“哎呀，认都不认识的。”对啊，我已经这还挺多人在直播的。谢谢第四重的是大闪。
啊，但没什么我想连的。你可以连我。哎呦，你不想连我？连啊连啊连！哇，太想连了。我看一下，应该会有那个回音。真的吗？那我们试一下吧，我们来听一下回音吧。也是蛮无聊的。拒绝你。我拒绝了一个女人。拒绝了一个美女，我现在心情很好。侄女的把戏，欲擒故纵，这真的是侄女。再来点，这回真的是侄女的把戏。我这是欲擒故纵，然后你就会想再来连一次。我不要，我有病吗？人还非得在旁边大声的告诉我，朋友们，这真的是侄女的把戏，这回是真的侄女的把戏，这绝对是侄女的把戏。侄女就是这样，拒绝了你，然后又，哎，什么？一些人类降智行为，哎，我就特别认真跟他说：“你面前爸爸爸爸。”我要去问他一个问题。他拽我的左臂。大家来看，两个侄女是怎么互相把戏的？哎，我能不能进你们的那个？什么时候能三人连麦呀、啊？嗨！大家看两个侄女是怎么互相把戏的？我要听。对啊，得了相思病，对你的相思病。我是人间洗洁精。我想当，还是给你吧。我们结婚多久了呀？谢谢小叮当的大声。好，我已经二婚了。你又去找谁了？陈宇子。陈宇子啊。嗯。我们金婚了已经。那你对待我这个前妻有什么想说的吗？这就是。我邀请大家共赏侄女的把戏。你刚才说今年这样，下一个会更好，这是我要对你说的话。下一个会更好。嗯？有什么推荐的人吗？就是侄女，就是能这样毫无顾忌的互相，就是 Coco 吧，小琪的搭讪。Coco 推荐给Coco哥，谢谢噼里啪啦的大声，就是Coco叉叉的，真感动。我然后那我就去找他结婚了。对，你可以找他。我游不起来，我。我还是忘不掉你。什么东西啊？什么？那你就记住我吧，没有关系的。我想要跟你永远的在一起。好啊，那我
可能会跟很多人在一起。但是我不想谢谢噗噗的糖果。救救我。救救我。谢谢继续努力的几个糖果。不行，我是洗洁精。我听啥了？我待会儿给怎么还掉水里？我为什么突然要掉水里？谢谢大龙的诞生。哎，我在这听着听着，侄女的把戏，我还掉水里了。哎，我给你们每个人怎么还有我的戏份？送那个两个侄女之间怎么能够加入我？不合适啊！谢谢困迪很的诞生。游泳圈，你们自己人真好，你们自己扑通扑通划水。拜拜，我都能听到他说话，他就在隔壁。我看还有谁可以就啊，再见之前还要说一句我爱你。哦，算了，我不能当一个主动的女人。不是要等别人来连我的人，我不能主动去连麦别人，要矜持一点。侄女的发现，不主动不拒绝不负责。我不能主动，好可怕呀，好可怕呀。好可怕呀。等一年不送的不止一年吧，下一年我不连、这个、我觉得我怎么敢连他，我不敢连他，我不敢，我不想听到这一些。可是我不就是你不能真情实感，那你就会被游到，这对我有什么好处吗？我才不理。我平时被摧残的还不够吗？别，我还不敢。啊，你打没打没？主要是今天没有什么播还没想好，今天没有什么，我好我特别好。那我要勇敢。真的好多人啊，但是我觉得好像分团的很多哎，是吗？还是我不认识的比较多，看到好多不认识的名字。我像静香吗？是我认识的人太少。我连小后辈没话说。我是那种会连人唠唠的性格吗？还不了解我吗？我那连了，我可能坐在这儿看。我像静香吗？对，我会看着。然后他也不是话多的人，我在这看着。好，我打算，那我下次机场的时候对你们哭。拜拜，辛苦了，拜拜，辛苦了，拜拜。就这样子，非得那我点个微创吧。
算是什么玩意儿啊？是吗？嗯，要下播才能结算吗？要下播才能结算吗？是吗？他不能自己结算吗？哦，是哦，啊，因为你想啊，如果我们留到明天，我们都是明天的，他会算在明天里吗？那是什么时候下播呀？他们说12点前。12点前？那拜拜拜拜拜拜。嗯、好，那我先下了，拜拜。拜拜拜拜立马拜拜。Come back。你也开了是吗？嗯。我好温柔，是不是？我又来了。Hello， 又见面了。好尴尬，我又来了。谢谢噼里啪啦的糖果。因为我觉得时间还早，就是因为我觉得我现在关了，好像我也不会去睡觉。谢谢阿斯娜玫瑰。对，算完了，但他还没有一比一给我注加。应该是算的吧，因为是1月1号播的，应该他之后会结算。今天去看音乐剧啦。那我就谢谢丫丫的胸针，刚才一直是这个灯光，怎么叫突然暧昧了起来？没有暧昧，没有暧昧。没有暧昧。是因为刚才聊的话题，暧昧。大家还停留在上一轮辩论中。啊，刚才就是这个。不，刚才聊到你们俩要试一试，谈几天不行再分。对，我是那种不会问说我是不是你最好的朋友的这种话题的人。我发现我就是不会问，我对朋友好像没有这个执着。请大家加入，也不是没有这个执着，我也有，我也会觉得说这个人就是我也要特殊对应，就这个人得是我那个，他得把我看成比较不一样。谢谢木子的大神。哎，那你会有那种想要，就是我觉得是那种，就是会希望这个人对我和对别人是有点不太一样的，但也不说他只对我和对别人不一样，那我觉得就得是谈恋爱了，对吧？对吧？我觉得好像不会这么区分哎。对，不会是。就我心里不会去评价。对，就是我会，如果我们俩足够好，我会想要你的特殊对应，就说比如说可能你有什么不开心，我希望你最开始想到跟我说是想到跟我说，但是如果你非说我要去跟别人说，那我也会觉得 OK， 只要你来跟我说就行了。哦，我会因为这个，就是你自己的事情，你自己的秘密没有跟我说，但是跟别人说，就是没有跟我这个最好的说或者讲述，但是跟别人说、嗯、那万一他可能是把苦水倒给了别人没有倒给我，嗯，那他可能是觉得就是比如说这个问题他可能觉得和就因为你不同的朋友人也不一样嘛、嗯、他可能觉得和这个人说当下更容易解决一点，就是可能某一个问题某一个类型的问题那个朋友更适合解决一下、嗯、但是我觉得这样我作为你最好的就原来也是会介意是吗？就是我会觉得我也可以去帮你分担一些，哪怕我没有经历过，但是我也可以就是起到一个安慰的作用吧。就是我会觉得也许可以安慰到，就不能给出解决方案，但是可以安慰到你，然后起码我也知道你发生了什么事情。因为我会有点那种就是我会觉得就是就是我会可能觉得这个朋友就是适合说这方面的问题，我可能如果真的当下发生了某件事，我会先去跟他说发生了很难处的一件事情，就或者说突然挫折啊，比如说很重要的事情很困难的事情，但是你能跟我说，但
但是跟别人说，所以我就不会有那种，我觉得啊这么重要的事情，我就觉得总有一天我会这样觉得，你只要想跟我说的时候你跟我说就行了，你就还把我当朋友就 OK 了。对，我就不太会有那种，我不太会去问别人说我是不是你最好的朋友，我对这个答案没有执着。我觉得现在让我想的话，有没有这种经历，就是，好像想不起。我只是说如果那个的话会比较介意，也不是介意，就是会吃醋。因为我觉得占有欲是谈恋爱才会有的事情，会有一 点谢谢 Modesty 的胸针，但是还是会理解，因为我也不是那种很无理取闹很懂很不懂事的人，就是不会很那个什么计较这些啊。我也是，就不会去计较。我觉得朋友会有，但是很少很少很少。就是那个部分是可以被理智战胜的，就是你会哦，可能会哎呀，他怎么去跟他说了？他怎么第一时间找他呀？我对朋友，然后会有一瞬间，我现在想起来，哦，但是就很快就会觉得哦，那可能是他现在觉得更适合跟他说。那如果我去问问他，说不定他就会跟我说。我是这种类型，就不会说，我不会说花很多时间去纠结说，哎呀，他怎么没有第一时间跟我说，我好难过啊！我也不会有难过这个情绪，我就会觉得，就是我就。在朋友里我就不太会有难过这个情绪，我就会觉得哦，可能他当下正好找到这个人陪他了，或者说是是不是我这两天在忙，然后他就一下子没有想到说，可能他也在想你是不是在忙，然后我没有来那个，我就交朋友一直是这样，就是我会有哎一瞬间哦，哎呀怎么没跟我说，但是我不会因为这个想法产生难受的情绪，但是谈恋爱就不一样。我就会想说哦，那你可能正好在最难过的，因为你知道人有时候就是有时间差的，就是可能他在最难过的时候你正好在忙其他事情，或是你正好不在，你要原谅这个部分，你也要，你不能说我最难过的时候我就非得这个人一定在，就有可能会不在。就是也没有办法，所以你就会想到说啊，是不是他正好最难过的时候我人不在，或者说他觉得我在忙什么，所以他没有跟我说。那你就我觉得这个还是看你自己内心了，如果你真的还把对方当朋友，并且你也觉得对方是把你当朋友的话，就是我觉得人得有这些确信感，只要你有这个确信感，你就不会有那个难受的那个心情，你就会说上说哦，那我现在可能比较空，那我要不要去我去问他一下吧，他前段时间是不是发生了什么。不会，但我觉得反而因为你有这一份确信感，所以不会走散，除非你们之间真的某一个人发生了重大的一些变故，或者说是物理距离的隔离。因为你很确定啊，我就是我要继续把你当朋友的，我要继续把你当朋友的话，因为我是那种我怎么样都会，如果你今天因为我产生了一些误会，或者说什么，那我就会来主动跟你解释清楚，我会来主动跟你聊明白的，我会把你聊明白的，我会非常明确的告诉你，我就是我是把你当很重要的朋友的，但可能就是说这段时间我自己，要么是我状态不好，或者说要么我真的很忙，顾不上。但我会非常非常明确的告诉你，你是我选择的人，我不会轻易让我们的关系，就是那人家也就是也走散的。我觉得每个人都那如果是一些，但还有一些，比如说是，对啊，真的是就别强。但我觉得其实比起时间更那个的是距离。那人家就如果真的说我们俩在两个不同的地方，那就真的会有很多东西没有办法及时的顾上。我觉得在一个地方的相处是最好相处的。但是我觉得分享欲就是分享欲也是看时机的，就是可能这个东西你就不能说是
个人能努力的了，有时候就是一些实际的问题。就分享欲这个东西，可能我今天正好最难过的时候，但我这个朋友他就是人不在这儿，但是我太难过了，我就需要一个人去开导我一下，我可能就找了我另一个朋友，当时当下在这儿的这个朋友去讲这件事情。就我觉得分享欲是看时机的，不是看，不是很比起人，我觉得更看时机一点，虽然也看人，但这并不意味着说我不把你当朋友，或者说怎么样，只是说这一个时机我们俩错过了一下。但那如果我心里还是这样想你的话，你在我心里的位置还是没有变，这件事是不变的，我会非常明确的告诉你这件事是不变的。嗯嗯。对呀，因为你的情绪可能那一瞬间非常非常难受的时候，你不可能说我先不难受，我等你回来我再难受，不，你当时难受就是难受。谢谢侄女的大闪。唯一的要求就是三观正吧，就是三观跟我契合。会被别人误解吗？我觉得三观正很重要。不怕被误解，其实就是因为就是我说的这句话，只要我还把你当朋友，我只要我还把你当我想要维系的关系，我就永远会主动。就是对一些事的，就在朋友里，我没有说。我没有主动被动这个观念，就但凡只要你是我想维系的关系，我就会主动。这只取决于我还觉不觉得这段关系要维系，就只要我想维系，我就一定会主动。就好相处就是。而且我觉得你就是非常真诚，当你非常真诚的向一个人讲这些的时候，他一定能感受到。如果他感受不到，或者说他不把这个当回事儿，那干嘛？那还干嘛，对吧？但是经过我反正也不是就短短二十几年的友情人生中，我觉得我所有真诚给出去都有回应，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我觉得交朋友是一件挺简单的事情。就是交朋友，天蝎座是在我心里是还挺专一的人，就是他真的是对挺没啥顾虑的一件事情。因为天蝎座就是这样的。对，我觉得交朋友这一套很有用。因为天蝎座呀，就是而且这算、我就算 我就有时候会看到一些分享说什么，就是主动就会就主动就输了，就感觉大家把这个当成一种博弈，但其实不是。你主动的前提是因为你觉得这段关系值得你去维系，对，就是说这是一个你觉得我的太阳，比如说他身上有一些特质吸引到我，我想要去向他学习，或者说我就希望这个有这个特质的人待在我身边。哦，我还有个月亮星座，这随时都可能，这其实是就归根结底其实是取决于你自己的心。我还没算呢，是因为我足够明确这个人，我喜欢他的性格，我喜欢他身上这个特质，所以我要去主动。我就是要让这样的人，我就是要让我觉得非常好的人待在我身边，这不是一个很正向的，就我觉得这是一个良性循环的想法，因为这样你身边永远会围绕着你非常明确觉得 OK。下一次直播就可能就可以算出来了，那会儿我再请大师算一下我的生月亮星座。是对，我就一直是这样交朋友。我们现在这里打一个问号好吗？这样我们今天现在田老师直播间打一个小小的问号，下一次，对，下一次那如果说你这套方法就是碰壁，解开这个谜，那就只能说你俩没有缘分。对，那其实这个时候你松手会松的其实也会比较轻松。因为主动权一直在你这儿，其实一直在你这儿。谢谢莫老师。不过距离确实是一个，就是那种地理位置上的距离，确实会是一个阻碍。对，
因为这是没有办法的东西。就像我有非常非常好的朋友，他现在人经常不在上海，你确实会很多东西没有办法及时的共享到。对，我觉得距离才是最，就确实是很伤的一个东西，但这个是没有办法的东西。不过他每一次回来，我还是会，就是，我还是会时不时的，就是如果说，比如说距离很远，但你也要，就是不定时的去表达，就你不能说，我就一直不联系，我就这样放着，你逢年过节或者说什么时候，突然。感情充沛的时候可以跟对方说一下，哦，我还挺想你的，对吧？专门就是，对，就是主动，没有别的，就是主动，就是只要你觉得值得，你就主动。就是那句话，谁不想被坚定的选择呢？你既然觉得这个人 OK， 你这样非常坚定的告诉他，你就是 OK， 我就是觉得你 OK， 没有别的。有没有任何别的多余的想法，有很单线的一个方式，其实是很单线的一个方式，但是很舒服，这样其实。那你们的论文写了吗？很爽快，也很，我觉得挺有效的。但我觉得这个真的就是朋友关系，我也比较适用于朋友关系，其他就再说。怎么改英文名了呀？你以为改英文名我就不会吐槽了吗？但我不会念。但我觉得有还有一个大前提是你真的要确定，你就是有些人可能并自己都不确定你对这个朋友你到底喜欢在哪儿，你就会有种。我到底在干嘛的一种，就是有可能会产生这样的想法，因为我没有练过，没有学过。但是如果你非常明确说，可以这个就是你要，就你在对别人给予这些主动的同时的大前提，其实是你太清楚你想要什么。我这过年也太忙了，所以说心还是在自己身上。我专门去学个，就是你太清楚你。想要什么？过年回来呢？你太清楚，说我喜欢这个人是因为他身上的一些特质了。我就可以炫技。我反正是这样的。TLC 知道吗？因为我太清楚我喜欢这个人身上哪一个性格哪一个点了，所以我就英文版。我就可以。太洋气了，英文版，你们没有听过？对。就是你在做这一切的前提是你明确你自己心里到底想要什么，因为就是别人的心是别人的心，但是你的心你是可以，因为他的那而且他这是你可以想明白的事情，所以七海平就是单身。别人可能会改变，但是你自己的心你自己会很清楚的知道，就是。所以你要做的行动只是取决于你的心里想要什么，这件事情就是他是想杀了世界，不是分裂，不是分裂，这是 kill 的我。那我觉得你既然知道你喜欢这个朋友身上的一点，就不用去纠结太多，说他有没有同时把我看得很，就是太好听。朋友上是这样，我现在说的一切仅针对于朋友。不知道喜欢什么，那你就去，那你就把心思收回自己身上，然后仔细想想，我到底觉得什么样的人有什么样的特质是很珍贵的。因为我经常会有那种感觉，我就经常看着我身边的朋友，会有那种天哪，他这个优点真的好珍贵的这种感觉，就哇，他这个性格特质我真觉得特别好。我是很经常的会产生这种瞬间的感觉的人，所以我太清楚我喜欢我身边朋友什么点。就我可能比他们都了解他们身上的优点。对啊，那些东西就是你如果能被一个人，就是说这个人能突然一下让你觉得哇，他这样
他这个做法，或者说哇他这个处事方法，哇他这个这一瞬间的这个性格特点好棒，那个就是击中你的东西。像就是跟也不是自己以往的风格，因为之前猜的就是以为自己就是性感风吧，就是而且我以为是那种很性感，就是慢悠悠的那种性感。我是真的很经常发现我身边朋友的优点，我到几点还没想好，但应该不会太久，估计不是半就是四十五。然后听完也觉得挺抓耳的，因为他副歌的确清醒，还凑合。起码没有很拉垮吧，但交朋友这件事情上就真的就是这样，而且我觉得这个方法很适用于我，就很爽。美术馆吗？他现在还展览吗？那你们明天又看一眼明星。那个视频呢又剪不出来，也不是剪不出来，就是剪了导不出来，就很烦。好想让大家赶紧看到的，但是呢，那个视频又出了问题，导不出来。然后什么视频啊？就是练习室版的视频。嗯。你们深海之森吗？对，剪了导不出来，出了问题。嗯。哼，我饿了。难过了。你今天吃饭了吗？我饭吃了吧，就是在去看音乐剧之前。嗯。你要点吃的吗？我有一点点饿，但是我又不想吃那种，我好想吃零食。嗯。用啥剪的？嗯。你们用啥剪？PR。哦。你们还特地用电脑剪？小卢会电脑，大学生。大学生会电脑，但 PR 不知道为什么导出来巨慢无比，就是因为是0%，一直是0%，对，一直是0%。那他肯定是哪里出问题了？对，他就是哪里出问题了，也不知道。那让他，但 PR 他说是因为没充电，就是运行慢。反正 PR 渲染问题吗？你们有知道的吗？我想快点把那个视频导出来。大家帮帮小卢吧，有没有专业的？有没有专业人士帮帮小卢？其实我也会 PR， 但是我觉得他很麻烦。哦，他是蛮麻烦的。所以我一般剪这种视频，其实都是会直接用手机。但是小卢剪得很辛苦，小卢把那个视频剪得太好了，确实那种特效还加了字幕，然后各种东西都加了。那他现在搞定了吗？没有呢。我就觉得人家剪得很辛苦，但是却导不出来，就会觉得很一直是0%。对，就会觉得很那个缓存不够。大家可以帮帮小卢，人家剪视频很辛苦的。我还没有碰到过一直是0%的情况。对，他就一直都是0%。啥电脑我也不知道。有说把工程文件放 U 盘到外面网吧去渲染，但我觉得应该，因为他自己应该之前用 PR 剪过东西吧。哦，导到 U 盘，然后去外面网吧用台式电脑导出来是吗？有可能。哎，这个方法可能是配置导到 U 盘。保留工程软件，然后再弄到 U 盘里面。因为我以前弄学校的东西，被这个软件搞过心态，我就文件就是没有老师的特殊要求，我就不会用这个。我是个电脑白痴。我也是。我真的是个电脑白痴。啊，有可能是他们那个，因为我的视频比较。可能和他自己，可能他自己以前剪的视频是那种，就是小的那种，是短短的那种视频，可能是缓存。我教他之后把
个折腾完了。做代理了吗？什么东西？折腾没了，就完蛋了。因为人家辛辛苦苦剪的。哦，你们是有三个视频换装？哦，那肯定文件很大很大，那有可能是他的内存。但也才几分钟啊。哇，那也很大。他看了内存，他内存还有很多。那就是，那是不是因为他效果添加了？那就是有可能就是渲染问题，可能是他加的这些东西太多了，或者是他加的某一个东西里面出错。我因为我以前有过，就是某一个字幕，就是其实没法，好像字幕和电脑的配置配不上，然后就咋样咋样了，我也没懂。我 B 站的 log， 我拿手机剪。加了很多特效啊，字幕啊，是不是里面出了问题？因为我以前有过，就是有一个反正有一个字体，然后我那个电脑好像不行，然后。而且我那个时候考的巨久，我忘记我是怎么，我都忘记我是，反正就是各种，我那次也是搞不出来，然后最后的最后发现，哦，原来是那个字幕，然后不行，我都忘了我那个时候太久，是为啥发现了那个问题？哦，那我让他换个特效，然后后来换个特效试一试。把那个字幕搞掉，就也不能就完全就一下出来，然后，反正我现在基本上剪这种视频都是用手机剪，因为我觉得现在很牛，就是手机软件很强大，能满足我一个非专业人士的一个剪辑需求。手机软件嘛，剪映太好用了，就只要你不想，你不想加一些，就我觉得现在甚至一些什么，不是一些什么蒙太奇啊什么的，手机也都能剪。不会，我绝不会看不清眼。手机真的，大家要相信科技，相信科学技术，真的很牛。现在手机剪视频真的很牛，我觉得你不是一个非常专业的。专业工作者的话，剪 vlog 什么手机完全可以。但如果你是想要精进你的电脑运用技术，那哦，对，哎，对，他怎么不用 Final Cut 呢？ Final Cut 我觉得比 PR 好上手，对那个。友好一点点，知名女团，可能他是想要精进自己的技术。女团，然后这个人数，知名女团，太好猜了，简直。因为我其实也隐隐的有一点点电脑白痴，就是我是那种不喜欢接触电脑的人，不喜欢碰电脑的。之前那个我不知道电脑上搞那个直播那个软件，那个 Cubis， 还有好几个，反正就那个声卡的那个软件，那段时间真的好可怕呀！我也不再也不想想起来，我还去问了我外面朋友，真的搞了巨久，你都不知道搞这个还是我，就是。不，都不是我自己琢磨出来的，好多都是问了外面的人。我要去发个微信。就是那种，嗯，就是，我还就是有些，我不是还上网买软件嘛，买软件的时候，然后就问那个人怎么装，然后那个人他的回答语气让我觉得我是个白痴，你知道吗？他就是那种。就他的回答语气就是那种这你都不会这种感觉，然后对，就你先这样再这样就行，你干嘛干嘛，我连完全那个你干嘛干嘛那个都找不到，
就是他说你摁，就像他跟你说你摁这个键就行，我连那个这个键我都找不到它在哪里。这个样子。嗯，再看微信。笑死！然后我就觉得真的，专业人士和特别我这种算是完全的初学者，是真的，就是人和人的差距。然后你如果再去问说啊这个键在哪，你就觉得你问出了一个很白痴的问题，然后那个人就回你点点点，然后那一瞬间你真的就觉得受到了侮辱。完了，你摇到了一，完了，是二，我去摇一个。对呀。完蛋了，大家怎么都数字这么大？你们知道 MCR 有多么难吗？因为他就四个人，当然骄傲，然后给你一个话题，很难说，真的很难说，可惜我播到。播到几点？我播到35。啊？那我也播到35。谢谢白茶的十个大傻。我就想快点结束，因为我觉得你们也很尴尬。我觉得会很折磨你们。Yep， 但下次记不记得我也不确定。有没有意义啊？不会到此刻也没有意义。我想你难道不可以开后台吗？今天啊，明天排练，但是我想一会儿去一下，我有点想过我们的 unit， 但我又想找他们一起过，但是我不知道他们这么晚了会不会。你现在要过 unit？ 我想过，但是我感觉他们不一定。我应该是明天。谢谢 modesty 的。明天人齐。对，我就怕他们休息了或者干嘛了。对，每次摇 MCR 就大家如果摇到了二，就会在心里祈求出现一，但是如果已经摇到了一，就别想。祈求有更多的一。对，祈求有更多的一。但如果每次摇到二，就是那种。就是又觉得哇还有可能，那你们也有去，不会都是一的，没有这么多一，哪来这么多一呀、啊、谢谢张张的抢。但是如果说比如说有五个一，那就会是后四个一，就是说后摇的那四个人，你应该是想问这个问题吧。就比如说有五个一，如果要上四个，那就是按时间来，是后面四个。MCR 也不说不好，就是尬，怕尬，因为有时候有些话题真的，对，主要是话题非常神奇。对，看话题，看话题。对，早摇比较好。就万一你没看，有一段时间没看手机，或者像我这种，万一屏蔽了群消息的，然后有时候突然一打开那个群就，哇，脑门一响。那还有什么？我是感冒，他嗓子应该没什么。啊，我屏蔽群消息，我所有群消息都屏蔽的。不用那个，我是一个所有群消息都屏蔽的，因为我不喜欢手机一直震动，我觉得好吵，吵到我了。
好了好了，播完了，我们要你们去睡觉了，也12点半了。我也要关直播了，拜拜。拜拜。拜拜。说不定我明天还会直播，因为明天有工。因为明天化妆了。对，明天化妆。拜拜。不对，就是今天了。拜拜。对，今天。晚安，早点睡觉。是的呢，今天我要播两个直播。拜拜拜拜。哒哒哒。